好像有点厉害。周三、周四是不是因为天气变天的缘故？也有可能。然后这两天有点咳嗽，然后还有黄鼻涕了。现在黄鼻涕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有热，所以咱们在吃的上面特别注意，不要说孩子说能吃了就让他去吃，一定控制他啊。特别是晚上，咱们课间2件事一定要配合做好了。即便不怎么渴，到了课间那个水壶那水也要润一口。而且他现在这个鼻音也有了，之前都没有。有点热，着点凉，就是形成这个问题。大便没问题吧？好的。前2天那咳嗽明显变好了，就从昨天下午放学回来5点多，这2天变天，有可能就是着点凉啊。像这种天气就行。有的那个棉袄就先别着急收，搁一边搁着，变天了背上穿2天，好了过去咱们再脱了。他这问题大不大，没事儿，都在好转。吃我的药，控制饮食，增加点运动。